旋律以及音效。真的熟知吗？真的熟知。这一次的规则呢，其实跟上次一样，就是我们会猜，然后猜中的就加分，然后没猜中的没分，然后一样要听完才可以举手。我也听先猜疑问题。对呀，很难哦。好了，我们就开始喽。No more rules. 啊，听过了，听 OK 了吗？ No more rules. 1、2、3，走没？ Romo Rose Kate。哎，公布正确答案，就是 Kate 啊，化妆品品牌的广告。我就很爱化妆了。他们的 slogan 惨了，我准惨备1了。分。下一题，看见安心的少年，等一下，我好知道。我不会耶。再播一次哦。他后面就讲出来他是什么。看见安心的少年，看见安心的少年，他就是说少年吗？ 3、2、1，举举。苏菲吗？不对，因为为什么要这样？好，不用举手。专科洗面乳吗？专科洗面乳不对。公布我要公布正确答案了，因为都没有人答对。看见安心的少年，我是爸爸。哦，什么啊？我是汉堡。汉堡。它的广告基本上后面都会看见安心的笑颜，然后 Mos Burger。这一题没有人得分。下一题，嘣嘣嘣哒哒哒。好了哦。3、2、1，举举。好事联播网。答对。我还没唱完。为什么要唱完？他第一句就好是联播网对啊。哦。嘣那是广都电台吧？港都啦。港都啦。对啊，好事联播网就是港都电，它是就是一样的。对，它一套。下一题，请听。甚至会为了无穷。哎， 3、2、1，请抢答。看到了吗？错。3、2、1，请抢答。肯德基。恭喜答对。对，没错，吮指回味乐无穷。我准备0分了啦，准备0分啦。今天算了，今天算了啦。下一题，请听。来，请抢答。神脑吗？ No， 随便乱回答。中华电信吗？不是。电器吗？花旗银行。接近，但不是花旗。猜不出来。不会啦。台新银行。台台新。对，是智慧好伙伴。智慧好伙伴，它从以前就一直用这个，只是有不同的版本。这个嘛都没有人得分。好吧。下一题，请听。3、2、1，请答。再一次啊！我知道，来挂电话。哎，好厉害哦！不是没有在用赖讲电话的吗？来挂电话就这个音效，我再听一次。不想跟人挂电话。就这个。下一题，请听。3、因为，那个 Messenger 在拨号中吗？哎，答对。我终于有1分了。下一题，宇文已经陷入这个音效的状态了。OK，宇文数3、1、2、3，准备。Windows 出现一个，就是你有问题的时候，它就会跳给那个，就是它对 Arrow，对。答对，就是。因为小时候电脑都是一直空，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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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超火大。OK，下一题，这是什么？3、2、1，请抢答。虾皮。虾皮的 app 就会跳出单词。荣威得1分。下一题，我们给云伟一个机会，就是他第一个回答。好。然后给他一个机会。好的。好，来下一题。好动感哦。太为难我了吧？等一下，我想想。我想到 Baby Shark。Baby shark, baby shark。你要笑，太硬了。OK 吗？云伟？没有，那我们3、2、1抢答哦。3、2、1抢答，准备。霸王吗？霸王不是这个啦。那不是听起来比较像电器。你是老在猜电视剧。对，我很喜欢电器都有这种。我一直觉得只是音乐都跟宝宝有关。喂吗？鸟。哈，很像哎。喂的啊，喂吧好不好？猜不到吗？我这个答案哦。这是 Skype 的通话。谁用 Skype 啊？下一题送分题啊。我刚刚讲再第一段。好，到这边 ，OK 吗？允卫知道吗？
看一下指甲。好好，来，请回答。 ，Switch 那个吗？动物森友会那个。算了啦，我们开始，我们这边就回答了。算了啦。好，来，继续跟荣妹我们数到3抢答。来，1、2、3。你怎么了？荣妹。 We 的那个角色创建的时候，你在那个页面大家跑来跑去。就是 We 的 Me Channel 的音乐，它就一直都这么像啊！ OK， 恭喜荣妹得1分。下一题。为了你，一直走在最前面。我听过啦，当然听过啊，可是最近就是听过啊，就是车子，感觉手机，还是好，我们数到3感就举手。觉是科技业，对，科技。好，来，1、2、3，举举。说你，不对。我全部猜一次，我现在就跟他。 2、3，荣妹。等一下，为了你走在最前面。不要数了，中华电信。答对。中华电信，你从第1集猜中华电信猜到现在，真的中华电信你就猜不出来。好的，我们要来公布这次的名次了。不用公布了，恭喜第1名，第1名就是我们的荣妹。上次也第1名啊。荣妹对最精准而注重生活细节的耳朵得到了我们这一次的这个听声辨位奖。还有，举手很快。对。对，这是重点，举手很快。然后接下来公布输家是还需要公布吗？这么明显，我从头到尾就坐着。算了啦。居然算的是谁啊？输了。算了啦，今天算了。第2名是君君。好棒，我好棒。因为就是一个生活僵尸，我完全耳朵都封闭。因为我不看电视啊，我们家也不是第4台，所以我们家也不是第4台啊。用手机，再也没有看电视。刚用手机的东西啊，对，不一定是看电视。我是爸爸。有听过，但是也有赖你。那都是我国小的时候，国小国中。对啊。性处罚。不要。不准。接下来是我们处罚时间。这次的处罚呢，因为你要从我们刚刚播的一首很可爱的歌，然后你要即兴的编出一些舞蹈 ，OK， 跟着它的旋律 ，follow your heart，follow the melody。我没有喊。开始你的表演。好，谢谢你们烂透了。我还没到噔噔噔，我现在最适合原味的音效哈。就是这个音效，大家。好了，如果大家喜欢我们做这个系列，请帮我们按赞，我们突破1000个赞，我们就做下一集。谢谢大家。我们是高同学，我们下次见。